快看，长颈鹿搁这换衣服呢。啊，旁边这个是树，就这个参照一下嘛。看这长颈鹿这脖子，你看比树都高。这个是长颈鹿下半截，就是这个腿稍微有点短嘛，天生的。这个是上半截，看还搁这呲牙还乐呢。啊，这不也是让我偷拍着了吗？看，长颈鹿还有点不好意思。